这世间何曾有永生不灭的魂灵，唯有斩不断的人心。时光越老，人心越淡，轻轻的呼吸，浅浅的微笑，生活平平淡淡，不悲不喜，不惊不扰，这样就好。很多事情听的人记住了，说的人却早已忘记。你在的时候你是一切，你不在的时候一切是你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